关心妍的红馆慈善演唱会在20号晚顺利举行，今次 J 碌爆人情卡，邀请了不同歌手和艺人朋友担任嘉宾，包括有邓瑞文、孙耀威、卫兰、王祖蓝、王君卿、林欣彤、钟舒曼、钟舒淇和王建文等。而除了唱歌之外，他们亦有在台上分享自己遇到的低潮经历，希望鼓励大家面对困难都不要放弃。而同时担任演唱会创意总监的文女更同 J 带来互动表演， J 都说好感谢对方的支持啊。好姊妹啊！即由我呢个演唱会开始，佢就帮我一路做，咁佢就喺度谂啊，要做点样做，谂啲乜嘢，嗰啲人点样讲啲乜嘢，咁我就负责 music， 佢就负责讲嘢啊，啲 artist 嘅分享啊，咁所以真系好多谢佢，佢都不眠不休咗好多个月。呢晚 J 嘅妈咪、哥哥同七岁大嘅女女心心亦有现身捧场，女女更上台唱歌，讲到女女嘅表现 ，J 当然赞不绝口啦。其实是在我意料之外，他是真的不紧张很淡定，但他花了很多努力的，他每天都练那个稿啦，又练那个歌，跟着他是因为我没什么时间顾到他，顾太多东西。在圈中人缘好好的 J 除了获一班艺人朋友撑场之外，这晚还收到不少圈中好友的花篮，包括成龙、古巨基、张柏芝、郑伊健、蒙嘉慧夫妇、草蜢等，齐齐预祝他演出成功啊。